挑战一天只吃带数字的食物。中午咱们吃三文鱼，我真的是馋这个三文鱼好久了。芒果三文鱼，哇，就是这个味儿。粉丝先吃，果汁三文鱼。哇，我今天真是斥巨资就买了这么点儿。最爱的这个三文鱼一定要留到最后吃，给你们再来一口。这三文鱼还挺新鲜。看这肉质，这次三文鱼我非常满意。晚上咱吃五花肉，这五花肉我看上去老有食欲了，层次分明的。这是一层小肉皮，大晚上还是别吃这个，太腻了。幸亏我要的比较少，五花肉吃我太难受了，油太大了，没人见着您呢。